近2年，我对惠王的技术进步整体是持一个褒奖的态度，但其中有2点始终处于我的吐槽之列，那便是惠王的产品工业设计以及其所推出的快捷控制键盘 K20。那对于后者，我的批评也是最重。在去年的一期测评视频中，我甚至直接将其列为我的体验榜的最后一名。在21年惠王推出首款 K20 时，我对其评价还是很不错的，但在接下来的几年里，随着其他厂商的快捷控制器产品的不断更新，以及国产键盘厂商各种非边键盘的更迭内卷， K20 便开始有些不够看了。23年底，随着惠王新 Pro 产品线的更新， K20 也随之做了一次暗改，但其只是把无线方案由 2.4G 改为了蓝牙，对于 PC 用户来说甚至有些反向升级。今年，惠王终于再度推出了全新的手持快捷控制器 K40。先来看产品外观，双圆曲形设计，中间为一块 2.4 寸 OLED 的屏幕，带有内外圈滚轮以及10个微动按键，整体工业设计让我依旧有些一言难尽。我第一反应是其像极了经典的摩托罗拉 V70， 但定睛细看，其布局设计则与 Sense-Labs 的控制器 K02A 也颇为相似，只能说这波惠王有所创新，但不多。目前快捷控制器市场可以说是 Toolbox 独占鳌头，优秀的硬件配合日益强大的软驱，完全做到了没有竞品的地步。但诚然 Toolbox 也有不足之处，其中之一便是其无法手持。显然国内双王的技术团队都注意到了这一点，于是将控制器应用方向更多的偏向手持，这也的确更加方便数码绘画用户的使用习惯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先搁置王者 Toolbox， 单就惠王新品 K40 与 Sense-Labs K02A 进行一个简单的横评，看看这次惠王 K40 表现如何。首先是大家最为关心的定价环节，惠王 K40 首发定价为399元，而首发价999元的 Sense-Labs K02A 在经过4年的市场磨砺后，其价格已经稳定在了800元以下， K40 正好是其价格的一半，阴险的惠王式定价。外观方面，作为前辈的 Sense-Labs K02A 依旧能打，何况其还有一个极其养眼的白色款。截至目前，抛开硬件性能不谈，单就工业设计美学， Sense-Labs 绝对是业内第一。滚轮方面， Sense-Labs K02A 提供了4种可切换自定义模式，且每种模式下都有对应的 LED 光环提醒。而惠王 K40 的内外圈自定组合配合模式切换，总模式可以最多达到12种，后者几乎做到了滚轮功能的全覆盖。且滚轮手感方面， K02A 为无阻尼滑轮， K40 则是带有触觉反馈的刻度轮，对于大多数用户而言可能会更喜欢后者。微动按键方面，二者都使用了类肤材质，不过 Sense-Labs K02A 的类肤橡胶手感要更好一些，按键盲和触感也更清晰。按键组合设定上， K02A 采用的是单向循环策略，8个按键最多支持5组预设，所有预设组可自行开关，而惠王 K40 可实现双向自由切换，8个按键最多支持6组预设，方便程度要好于 K02A。 不过 K40 的预设组目前不支持自定义开关，所有预设组都处于开放状态。如果你的操作熟练度不够好，误进了未做预设的空白页，那么你还需要手动切回。实际体验方面，二者在长时间使用下并没有太多区别，毕竟重量大小都很相近。不过使用滚轮时，惠王 K40 的大滚轮调节要相对更方便些，而 K02A 的滚轮调节有时需要微挪手位才可出道。但模式切换响应速度方面， K02A 要优于 K40 不少，虽然慢一点也并不影响使用，但在有了快速切换的习惯后，要耐心的等上几秒钟还是令人比较抓狂的。对此，不知在未来惠王方面是否能够通过固件升级的办法来提升响应速度。软驱层面，目前 Sense-Labs 要做得更好些，无论系统预设还是自定义细节都无可挑剔。相比之下，惠王 K40 则显得弱了些。不过惠王驱动内还有一套虚拟键盘系统，配合 K40 使用可以更好的提升效率。就我个人看来，惠王 K40 更像是一个 Sense-Labs K02A 预想中的改进升级款，其优化了滚轮手感，提升了按键组合空间，甚至还支持了 PC 与平板间的双设备无缝切换。虽然工艺细节逊色于 K02， 但其也足足便宜了2台 Toolbox Lite 国行版的价格，让人也就不那么在意了。当然 K40 目前还不算一款完美的产品，如果前面所言，软驱预设功能、模式切换响应等方面都还存在着些许不足，故而我现在很难对其做出一个十分肯定的夸奖。那么就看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
惠王技术部在软件层面上会对其做出怎样的升级与完善。OK， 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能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是方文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